哎呀，吃啥呢？这么香，让哥吃一口呗。不给吃，给我起来，下一边去。不给吃，不给吃。吃独食不让我吃，不让你吃独食，踹不蒙你。你个缩头乌龟，出来，出来咬我！你怎么骂人呢？我就骂你要咋地？你个缩头乌龟，咋了？咬我！我他妈给你脸了，叫爸爸，叫爸爸！你别跟我动手动脚的啊，有话好好说。哎，别跟我动手动脚的，我就动你了咋地？我就动你了咋地？反了你了！来呀，掐脖子啊！来呀，互相伤害呀！来，敢掐我脖子，来冲一进呐！你胆子挺大，刚来这个家就敢跟我争宠。你知道敢跟我争宠的下场是什么吗？嘿嘿，下面的注意啊！老母鸡，你不会下蛋？说什么呢？说什么呢？啊！你再给我说一遍试试！就你那三脚猫功夫，还敢挑衅我？我打不死你！看什么看？没见我吃东西啊？哎，不对呀，兄弟，你吃的是我的饭。我知道啊，知道你还吃？你吃了我怎么吃啊？再说了，我让你吃了吗？吃你的怎么了？吃你的怎么了？反了你了，你个猫崽子，敢跟你怕爷这句话话的，别以为有大本事我就怕你，在我眼里你就是个废物。哼，姐不看看这是什么地界，这是在平阳，听到了吗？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